现在平安，平安。啊，要开始之前，咱先用祈祷，安静咱的心，将今仔日会当伫主的面前，分别做圣来敬拜伊，将这献上咱的祈祷，咱的感谢。伫你心内底的祈祷，还是出声的祈祷，主拢听。请咱免客气，甲主讲。主，你是我的主，你带我行正义的路。无论伫关山，还是伫黑暗的所在，拢是你在甲阮保护。阮知这无变的应允，是你甲阮的祝福。阮一步一步行伫你这稳定的路。阮愿意听你，牵你的手，也要抓条你的祝福。阮知这是一条茫的路，阮愿意将阮的全人奉献伫你面前，做你欢喜的事。感谢你，搁互阮一摆来到你的面前，受你的安息日，做你欢喜的事。也保守，也要来到阮中间的兄弟姊妹，也是伫线上咧观看的兄弟姊妹，拢平平得到你的祝福。感谢你，感谢你听阮的祈祷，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搁一摆甲你平安，兄弟平安，平安，真欢喜伫这分别最圣的日，甲你做伙来敬拜阿罗咱的主。请你甲边仔兄弟会安尼讲，真欢喜甲你三同来敬拜。真欢喜甲你三同来敬拜。请咱起立，做伙来阿罗敬拜咱的主上帝。这是美好的创造，咱就来阿罗你的奇妙作为。你创造宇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你细心创造了我，以永恒爱来爱我。你使我大声欢呼，你使我喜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手造奇妙真美好。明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手造奇妙真美好。喜乐你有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这是上帝所创造的，咱伫这个日就欢喜快乐，感谢伊奇妙作为，因为伊的作为奇妙，互咱常行。感谢伊，咱用阿罗的声来你创造宇宙万物，你创造海洋星宿，你细心创造了我，以永恒爱来爱我。你使我大声欢呼，你使我喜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手造奇妙真美好。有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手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请咱甲咱的兄弟姊妹，三个甲伊讲，愿你平安，上帝赐福你。平安。哎呦。
乐跳舞，我要不停来歌颂奇妙创造主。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各一摆大声三个，我是受神来创造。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各一摆三个，我是上帝美好的创造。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天天来宣告你创造奇妙，你对我真好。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很重要，所以跟神说你对我，你对我真好。很重要，所以我们再次说，我是神美好的创造。是神美好的创造，我受造奇妙真美好，喜乐的微笑，勇敢去拥抱。大声，你对我，你对我真好。再次，你对我，你对我，你对我真好。感谢上帝，伊奇妙的创造。这个稳定对咱来讲真正宝贝，这个效益也真正多。困境时的时，上帝有缘甲咱三个地地，这款的稳定实在真正大。天父稳定真正大。天父稳定真正大，日日在伊传，无论风雨也变强，伊拢在做伴。咱着算出伊的稳，日日也有存，好在会感咱变成欢喜，愿乐白头去。伊得较应抓，伊着较运转，互咱稳定拢无煞。为咱的心肝，平安好去有遮尼多，咱就路开声饮水，好去的拢总三脚欢喜。天父稳定真正大，日日在伊传，无论风雨也变强，伊拢在做伴。咱着孝顺伊的恩，日日也有存，
荣光的主，稳定的主，会使请坐。主上帝，感谢你保守阮伫每一个日，不管是伫年头，还是伫年尾，拢甲阮伫地。你的确要引带阮，也要赐平安、赐喜乐予阮。阮感谢你看阮遮尔宝贝。当阮算小你的稳定的时，实在是讲袂尽，也通惊。感谢你赏赐，感谢你也拍开拼落来的稳定伫阮中间。阮阁要求你，甲保守阮的心神意念，有你的眼光，有你予阮的意向，予阮的故事，予阮新的年的开始，拢有新的方向来为你做见证。荣光你的名也利益伫人，阮真感谢你听阮安尼祈祷，祈祷奉主耶稣的名，阿门。新的意向，新的方向。如果你会中文，你可以唱中文，但是我们要唱台语。新的意向，新的方向。有敬拜的声音发出，对关山顶的甲海洋深处，上帝叫你要唱一首新歌，咱的主要做心事。过的代志拢已经过去，伊基督内面一切拢换新，新的阳光，新的方向，新的故事，新的方向，全地拢。有敬拜的声音，对关山顶的甲海洋深处，上帝叫你要唱一首新歌，咱的主要做心事，旧的代志拢已经过去。基督内面一切拢换新，新的眼光，新的意向，新的故事，新的方向，全地拢要靠
的天父，你甲看顾阮，感谢你将稳定拼落来，互阮伫新的年，互阮看见你有新的意向伫阮的内底，你要做正新的事伫阮的中间。阮搁一摆将安尼代志放伫你的面前，求圣神引带阮，互阮看见新的意向是会当谦卑来恳求，为这个城市，为这个土地，为阮所听的骨肉。咱用祈祷的心来迎这个，为这个土地，咱诚心来祈祷。为这个土地，阮诚心祈祷。阮主的真理，哪敢全地变旧？为这个城市，阮谦卑恳求。阮主赐我命，临到这的百姓，阮全力甲把天命，愿你五甲人，阮所向甲悲伤，离开咱的心中，阮全力甲把天命，愿你真正，万万甲喜乐，离开咱心中。为这个土地，阮诚心祈祷。阮主的真理，哪敢全地变旧？为这个城市，阮谦卑恳求。阮主赐我命，无阮不就离去。阮全力去白兄弟，人生路共人，阮所向甲悲伤，拢离开阮心中。阮全力去白兄弟，你旨意伫这，万万甲喜乐，永远踮阮心中。咱搁一摆来甲上帝求，阮全力去白兄弟，你旨意伫这，万万甲喜乐，永远踮咱心中。阮全力啊把兄弟，你旨意伫这，阮不忘甲喜乐，永远踮阮心中。全的天父，听阮的天父，阮要谦卑诚心来祈祷，愿你的圣国降临，你的旨意伫正，伫地里，亲像伫天里。求你，互阮通过阮的祈祷，互阮的骨肉得救，成做你的百姓，也会听你，服侍你。
愿意互素养甲悲伤拢离开阮，愿你这一滴食，你的互阮的愿望甲喜乐永远踮伫阮的心中。阮过来到你的面前，帮助阮为谦卑恳求，阮脚步的心，互你来得到满足。帮助阮听你的话，可会当谨慎来遵守。帮助牧师讲你话命的话，互阮听讲的人拢得到利益。求圣神保守阮，阮会安尼来行，遵守你的诫命。奉主耶稣的名祈祷，阿门。即马，咱用新的诫命来告白咱的信仰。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我用新的诫命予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恁，恁也着安尼三听。恁若三听，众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学生。咱用启应文第30篇诗篇120，一篇搁一摆来向上帝传达咱的信仰。我日头看山，我的帮助对上主来。伊袂互你绊倒，嘛袂困去。以色列保护者袂拄眠。上主是你的保护者。彼时日头袂伤你。上主会救你脱离逐项灾难。你出你入，上主会保护你。咱请信歌队来赞美，今仔日的歌曲是《我们的神》。
感谢信歌队的学乐，即摆咱也领受上帝的话语，记载伫圣经路加福音书9章23节到25节。我用巴克利译本来用读，等一下咱请提摩太导师学区的泽恩用下本再读一摆。
就到福音书9章23节，佮对众人讲，若有人爱对我，就看无家己，日日光伊的世界来对我，因为既若爱救伊的性命的，要死了伊；总是既若为着我来死了伊的性命的，就要救伊。因为人若得到全世界，来失了家己，损坏家己，有啥物利益啊？咱请师母师来进道，今仔日伊个题目是“光家己的是一家”。弟兄弟姐妹，大家平安。平安有欢喜无？我看有寡人无啥欢喜，因为我听恁的声就知啦吼。欢喜的声也好显啊细声，对不对吼？你来看，拄则你有听到囡仔无？伊要出去吼，就开始咧话你看，吼，因足欢喜的吼。所以毋茫讲咱若欢喜的时阵，会当出欢喜的声。特别唱歌啦吼，唱歌。你若唱愈大声吼，迄个你的身躯会愈勇。你敢有相信？你若艰苦倒伫病床，你看笑会大声袂？所以这是实际，我毋是咱恁讲笑的吼。联合国嘛感觉讲，伫唱歌的中间开始，互伊的生命无相像。毋茫圣歌队的人咧唱，下面的人普通时咧吟诗、敬拜、赞美，嘛都爱唱较大声的吼。若敬拜赞美的时阵，你唱有大声袂要紧，边仔人讲你唱了无啥准呢吼，会袂吼？有人讲无啥准呢，你免受气啦吼，你免受气，你着甲笑甲讲，无你敢会当笑我真像这样无准？伊嘛无多啊，伊嘛无多，所以伊讲你含慢，你嘛讲伊含慢，拢相像，所以人伫上帝面前。上帝互咱无相像的温数，咱就用遐个温数。无准的中间会当慢慢有准。要准的人要变做无准嘛困难呢。你茫想讲外用伊有困难吼？所以毋茫咱伫上帝面前得到稳定，继续来操练，诚做上帝所欢喜的。咱三甲来祈祷。主，阮感谢你，互阮伫你搁我的日会当到伫你面前服侍敬拜你。总是阮即时嘛，常时少年吴牧师到伫12石教会，甲阮的同工做伙伫遐，为着上帝国，为着大桥教会的进展来努力。愿伊伫你面前所得到祝福，是你家己本身甲因遐人同在，赏赐因，保守因。阮伫遮敬拜的人，阮爱亲近你。阮亲近你的时阵，恳求你嘛，甲阮同在，互阮会用心跟对你的脚步，用心来服侍敬拜你。愿今早起讲甲听的人，平平得到你的恩典。总是阮恳求你大声除去赦免阮一切污秽垃圾，互阮清洁的心伫你面前得到你的感纳。主，阮常常有时失错，阮家己嘛毋知。总是阮只有恳求你帮助阮，
会晓伫你面前得到主耶稣基督保护洁净，阮就勇敢壮胆到伫你面前来服侍敬拜你。愿你成做阮的快乐、扶持甲帮助。你的恩典、你的圣神就即时临在阮中间。你成做阮的快乐，成做阮的生命论德的活力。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阿免。人出世开始吼，其实就是咧举十字架的生命。可能有个人感觉无啊，我当出世吼，当然会爱尔吼，谁人较会爱？你看毋出来就笑，就是意思是讲，伫开始人的生命是足侪选择，咧选择也无相相款的十字架，渐渐大汉，伊嘛愈来愈做侪真侪选择。有时伊的选择是父母甲伊指定，你着去读倒一间学校，你着去做啥物代志。总是有时毋是，有时家己去亲像即个囝儿，老爸甲讲，倒爱去做啥物代志，伊讲我无爱去啦。老爸甲另外一个讲，你倒爱去，伊讲好，我要去，总是无去，你看吼。世间的代志就是这样麻烦的代志。不过伫麻烦的代志的中间，咱慢慢去了解上帝怎样引带你我脚步。你有欢喜军队啊无？咱今日所读的圣经。我要分两部分，稍骨来想吼来。头一个伊讲，你若要军队，我着举家己的十字架，举家己的十字架。毋知你有咧举无？我毋知啦吼。咱若搁偌济，我毋知影今年下暝吼，伫搁偌济时阵，常常有一个人着对认得遐吼，迄是天主教徒吼，也就去查十字架，直直光按东门路直行过来安尼吼。最近人较巧，无用茶，用啥？用保丽龙。因为因重啦，迄光淡光头嘛是重呢吼。你无去光，你拢想讲这光迄都不要紧，毋是，迄嘛真重吼。最近人用保丽龙的吼，保丽龙。无管怎样，就是伊咧象征讲，耶稣搁活的日，我要亲像耶稣咧光十字架袂叮当的时阵，拍伫一个铜。强迫掠来光的，对毋对吼？伊毋是伊家己欢喜光。我毋知你咧举家己的十字架吼，我毋知啦吼。你家问，是你互强迫来光的，还是你家己想要光的，对毋对吼？当举家己的十字架，有当时是为着家己的私欲，有真侪人为着地位名声咧举十字架，有个人为着趁钱举十字架，嘛足艰苦啊吼。钱无好趁呢吼，钱无好趁。台湾来讲，钱无好趁，囝佫细汉要怎吼，对毋对？总是伫趁钱的中间，趁的钱要做啥物代志较重要？趁的钱要做啥物代志？所以伫人的生命的中间，你若看钱做足重要，你的生命会袂快乐。圣经有一个讲做官的吼。做官伊来问耶稣讲：“我得安怎做，才当得到永生啦？得到永安怎？”伊知影，就是讲啦，永生比所有的物件较重要。总是后来表明伊毋是安尼想，因为耶稣甲伊讲：“有这啥物第三呢？我讲这我细汉就做了吼。”咱基督教的信仰甲犹太教小可相像，就讲对细汉教导伊的囝儿，伊就安那。到老袂歪错，你敢有相信？迄个心理学家去测啦吼。一个人犯罪，伊真紧就活头，了解这基督徒，伊世间有甲教，虽然失错，伊会真紧活头倒转来。基督徒毋是袂犯错啦吼。恁毋捌犯错人举手看嘛？无人敢举，干那我啦吼。因为我捌超车，对毋对吼？超车。总是我的记录作赞的，我的记录内底拢无安怎，是什么原因？安尼对啦吼。不过一直咧变咯。迄个时阵是讲，你若有摕一张假使即条去互兜，就毋免罚钱啦。所以有一个好人吼，伊拢毋捌开车，不过伊即条定去互兜。所以伊记录足歹。即个超车的人、举手的人吼，伊超车记录足赞，对毋对吼？
即马政府知影讲，即步歹，袂发到伊钱，所以即马无论怎样，一定都爱发钱。发钱以外，搁上课。上课毋是拜六礼拜哦，就是上拜到拜五咧上班时间。政府会晓一直行动，一直改变，因为伊感觉伊的政策毋对。我毋知咱大桥教会有伫咧想咧改变啊无吼？我看是有啦吼。至少即边我是第二遍看到，迄个小朋友吼，袂使讲教囡仔啦吼，伊华语比我好啊吼，读华语对毋对吼？人的生命就是安尼一直咧改变。你欢喜改变啊无？是你无，就固定就礼拜日来礼拜，礼拜煞就搁倒转去吼。若安尼时阵，迄业是未假，毋是真正是未假。耶稣讲：你若要对我着业，你家己的是未假。你是业啥物是未假？爱家问。有当时你业是未假，是为着别人。有的人是为着人家庭丧养，所以帮衬伊。嘛一种是未假呢？你会烦恼讲即个月去帮衬你，后月去无的时阵，你就咧想办法。业家己的是未假，甲替家己业别人的是未假无相像。有若是咧业，总是迄个业意思就是讲我看无家己啊，我看无家己。我拄则讲迄个天主教徒经义受过，伊看无家己啊，是安那？伊拢无暗喙，互你看，互你翕相拢袂要紧啊。有人我看咱中间无人敢去举，我嘛毋敢。逐个拢吼，点，毋知咧讲啥吼。总是就是讲，咱怎样敢面对现实，看无家己就无惊赢。举家己的是为过来军队主是继续的，毋是讲我举2、3日就好啊。迄个是举1日，总是迄日拄啊是搁偌济啦，搁偌济吼。常常伫迄中间，互咱看到。有的人我知影，有人是举拄啊受难周第拜五举吼，袂要紧。伊的心用心款的态度来举，这是耶和华所感纳的。你毋通甲讲拜五就毋对，搁偌济是对，毋安尼想吼。亲像我真遍捌来讲，恁生活堆变化，好人徛一边，对毋对吼？我毋知影有诶内面下骹讲，另外迄边毋歹人，我无安尼讲。迄歹人是你讲诶，好人徛一边，迄边嘛会使好人。你毋通乌白去解说遐歹诶物件。所以咱咧讲业是未假，是一个生命中间真要紧诶。咱拄则讲迄个官伊讲我拢收了啊！耶稣讲你欠一项啊，就是卖你所有诶。伊无讲你莫做官敢若卖你所有的，伊佫继续会当做官佫趁钱啊。总是耶稣敢若讲你卖你所有诶，佫来对我。迄个人感觉讲食力，我这财产若无去，我就食力啦。所以伊的面子是财产，伊的做人，互人看重是财产。伊无感觉迄是好诶代志，所以伊圣经讲啦，讲伊面就忧愁离开啦。耶稣说了讲一句话作祟诶，伊讲好业人要入天国真困难。亲像骆驼穿过江片，骆驼穿过江片，骆驼偌大只？好啦，无足大只，亲像咱剑仔大只就好。我穿过江片，江是啥片啊？江的片其实咱拢误会啦吼，咱误会。耶路撒冷有一个门，迄个门叫做江片，迄个门叫做江片，迄个门叫做江片，就是。当时间到时，所有关起来，敢剩迄个门会开尔。你若迄只骆驼要出去，若用行诶袂当出去，一定安那跪落去，四支骹跪落去，慢慢跪。所以我咧讲，韩国瑜吼，伊嘛是足谦卑诶啦吼，伊跪落咧行，对毋对吼？其实伊含即个骆驼无相像，含骆驼无相像。就安尼经过江边，伊是讲足困难啦。有人新诶甲解释讲，亲像大蛇要穿过江边，
这个针片就是亲像咱咧装的针，这就是咧讲这物件吼。咱普通拢用细条迄落线，踮咧装，啊最近较巧个呐，用一个铁啊，怎啊先装过去，啊落过去，甲佫扭过来吼。我会记即我差不多40通的时阵吼，去美国找我一个朋友，啊我会晓填衫裤呢。阮老母有甲我教，我晓填衫裤，啊我着踮咧装拢袂过啦。啊，阮迄个朋友因太太讲，当然我看你是老花眼啦。啊，我佫无相信，安怎装都袂过。啊，真正转来就去挂目镜才装会过。所以咧，针片咧讲的意思是讲啊，人着爱谦卑，我着爱去挂目镜，袂当操心讲啊，我还少年啊，我目睭赞啊，吼，袂当安尼。落道着爱跪倒4支骹慢慢过。啊，最近我有看到一个影片，真正落道是安尼经过，吼。人伫上帝面前，伫人的面前，都爱真谦卑。耶稣物件是逐日谦卑，毋是干一日尔。毋是拄着大仙的我就谦卑，啊拄着下面的人我就无，毋是。逐日谦卑，意思来讲啊，人若得到全世界来赏识伊的性命，有啥物路用？我想咱知影一个真台湾的好艺人叫做姓郭的，是啥？哦，你拢知影吼？伊趁有够侪钱啦吼！啊，咱即摆咧讲伊的某甲伊的小弟，伊原来迄个某破病，伊甲伊讲用我的这钱拢不要紧，就是救我的某。钱用了，某救袂倒转来。伊小弟嘛替伊拍拼呢。啊，送去大陆，因感觉大陆作战的吼。你知影大陆作战是安怎？就是杀遐好的官爱好的心肠来斗伫歹的，甲他一条，真正是安尼哦。哦，所以有真侪囡仔讲怎忽然间怎减迄项物件，减迄项物件，哦，特别愈强壮愈勇哦，愈食力，吼，哎，掠去你也无法度啦，中国遐尔侪人哦，死一个人无算做是啥物啦，总是。过台面有人讲，用偌济钱拢不要紧，我的小弟哪当救转来，嘛是无法度。吼，啊，即马最近带一个更较少年水的某啦吼，啊，不过咧，我讲头前迄个部分，就是讲有钱，上帝若要调你转去吼，你毋通甲讲啊3万只的啦，我即马开始要做好事啊，袂当。人的性命就是这样宝贵，上帝若要留你的活命，就留你的活命；若毋留你的活命，就无法度。我昨去访问一个中的学生伊甲我讲，我险死呢！我讲你安怎险死？伊讲哦，阮某出去外口，我伫厝咧困，我敲电话甲讲，你肯转来，我头壳疼甲安尼啦吼。啊！因某讲，等者佫开，还佫伫遮。啊！伊讲，我嘛毋知影，都头壳足疼。伊讲，啊，你毋着牵去病院去，倒去大间病院，安尼吼，啊，结果吼，伊落来拜托人用车较载计程车，伊讲剩200箍啦，吼。啊，再伊到病院拄好剩800箍，无，着爱付800箍。伊甲拜托迄个司机讲。迄20箍怎啊佫互你？啊，你拜托摕一个轮椅吼来甲我载，我无当行。伊讲出去就倒落啊，所以伊甲塞去直接急诊室。急诊室讲照规头壳拢血啦，规头壳内面拢血，袂手术进。啊，讲倒伫遐吼，伫急诊室倒5日，啊嘛袂手术进。后来出来，伊昨咧甲我讲笑讲，你敢知影迄用偌济钱？我咧想讲，可能用3、4万吧。伊讲5000箍佫有剩，这我一世人捌听着，毋捌听着。伊讲迄个特别的镜头免钱啦，特别的镜头急诊是免钱的，啊，敢若有注几支啊是爱钱安尼吼，讲5000箍佫有走。讲比伊咧买一个物件来尿血也佫较俗，吼，啊，所以伊讲伊嘛认真咧做，
一定都爱认真做工。我咧甲讲笑吼，前面我有甲你讲，庄牧师嘛是安尼呢，会安尼，爱怎甲我讲？庄牧师就是我阿叔啊，靠，迄个叔啊、孙啊，拢即款型的吼。安尼无法度，我咧讲着，我就甲讲一人，我讲迄张签证无遐哪好签啦，你茫无做代志就想要去啦。12个举袂了吼，要搁叫你安怎举？你举是为着别人咧举，你会足快乐，还是为着家己的财产你举足痛苦？迄你家决定。所以耶稣伫遮咧甲遮个人讲，好举人要入天国困难，就是迄个人迄个官敢若看钱作重啊。伊虽然要永生，总是事实上伊毋是爱永生，伊爱福禄寿。有权力当最近有真侪人，我毋知影你安怎想啦吼。最近有真侪人讲，毋通食伤久啦吼，食饱字袂叮当，倒当面是要创啥吼。所以咱逐个包括我，都爱求上帝，互咱会当行路自由自在。活几当拢袂要紧，活几当拢袂要紧，会当和人讲话，会当和人合声，会晓搭喙鼓，足赞的所以举家己的十字架。是伫上帝面前，伊要互你的生命重新受起做，会当亲像主所讲的，讲安那，为着耶稣基督来活。恁是永生的圣诗嘛吼？旧的圣诗有一首诗吼，305首是讲，我是为基督死得利益有福，我的心目主的国，做你尽忠劳碌。恁这人甲我相像，毋通想讲。做尽忠的劳碌，就是牧师啦。所以牧师今仔都爱去12招，我免去吼。毋是安尼。劳碌鲁比就是咱每一个人。你若无要想要上天国，你免做伊劳碌鲁比。逐个人拢想要上天国，总是无爱做工，无爱举十字架，是困难的代志。你若想要好举，阁无要趁钱，你靠我度，其实我安尼想，毋知对毋对啦吼。咱中间有遮少年，毋知有安尼无啦。最近少年已经去互手机控制掉诶，毋是你咧管理手机呢，是你手机甲你管理呢。你无看手机袂刷者，行路嘛咧看较相当人户外上好上趣味就是徛较去动壁，徛较去弄车、弄条安拢有真无彩，应该人都爱控制你的手机控制你的车，控制你乌托邦较对。结果你若毋是头壳无伫讲袂要紧，我乌白来，安尼家己死，还死。我的意思就是讲，你若要用手机就是你控制你的手机对毋对？拄亲像咱咧弹琴的你拄则毋是乌白纸的嘛对毋对？迄就是伊控制即台琴嘛，所以字也歌出来对毋对？人的生命伫人甲人的中间，常常看会出来，常常看出来。所以圣经讲讲恁若三听，圣人就要安尼知，恁是我学生。三听是你都爱家控制家己，你都爱去听别人。你嘛都爱互别人甲你听，你袂使讲我安怎听你，你要甲我听，我这哪厉害较着互你听。我这哪厉害较着互你扶持，有哪着爱互人甲你听。伫迄个互相中间去看见上帝的荣光。第二样事咧讲啥物？若要对耶稣，着爱亲像耶稣举伊家己的十字架。迄个十字架是真做帮助人退缩医治的十字架。其实真侪人对主久久，却无真正对主。耶稣讲：“都爱对我迄个官嘛讲：“你袂了，佮煞一句讲，你都爱对我。”咱家己包括我来遮讲道，你毋通想讲我讲道恁坐伫遐听，就拢咧对主，无一定。有个人伫对主的中间无进步、无成长，家己的心嘛无真正得到快乐。安尼我都爱家己问。对我来讲，我都爱问讲，我每一遍的讲道我有快乐无？譬如讲，我都爱去伫学校，
我每一遍含学生上课时，我有快乐啊无？啊，是去社区大学，我每一遍咧演讲，啊，干因足快乐，啊，我有快乐啊无？我都爱问安尼。常常耶稣基督咧甲你我讲的物件，也家己的是物件，那亲像痛苦，总是其实是快乐的。你若注意听耶稣最后要死的时阵安怎讲？伊讲爸啊，赦免因，因为因所做的因毋知。一个若知影讲家己所做有错误，佮继续咧做，迄个人小可精神有问题啦吼。若要严格讲，就是伊毋知，伊真正毋知。伊若知影讲我这刀啊斩我的手，一定会断去，伊袂斩啊。吼，你毋捌听到一个基督徒讲，我相信上帝甲我医治，啊，所以放咱遮啊菜刀举起来就斩落去。伊知影袂使，袂使刺上帝，袂使刺上帝。上帝互你我坐生活中间去看到上帝的荣光。我拄则咧讲，咱来遮做礼拜，毋知有真正咧军队主无？可能你有怀疑啦，可能你心内想讲，这牧师我白讲，毋来讲我是毋是安尼吼？不过我甲你讲，圣经有一款人诶，就是彼得。彼得甲耶稣讲啊，就若死我嘛要对你行，也袂死吼。耶稣互掠去尔，伊就3摆毋认耶稣，也袂死咧哦。耶稣就也袂死诶，伊讲到你死，我都要对你，安尼吼，也袂死。就我讲我毋捌你，总是耶稣甲伊讲诶话，讲假提迄阵，伊就知影耶稣咧讲诶话是真诶。耶稣啊，假袂提以前，你要3摆毋认我，所以伊听到假提，伊就想耶稣讲迄句话。伊心艰苦，到尾伊所付出的代价是甚物？尽力传道理。当罗马咧困住基督徒的时阵，伊嘛互掠去。伊到尾受定的时阵，伊变怎啦？伊讲：你甲我倒头定，你甲我倒头定，倒头到地下骹。伊讲：我袂堪得，亲像我的主耶稣安尼，互正定。当然有军队主的人亲像安尼，耶稣的12个学生真侪拢到尾拢顺道啦吼，咱拢顺道，为着道理啊，迄个时代拄啊即个情形，啊伊所拄着就是安尼。耶稣过我时嘛3摆问即个彼得啊，吼，伊讲你有听我无？彼得讲有啊。耶稣头甲讲啥物？讲饲我的羊仔囝，细只的啦吼，细只羊仔囝。耶稣佫问第2遍，我亲像伊甲否认3遍安尼，也问第2遍。彼得，你有听我无？一个人甲你问2遍吼，你可能就爱去想啊啦，吼。彼得甲伊讲，有我有听你。耶稣甲伊讲啦，照顾我的羊，羊仔囝变做羊，就是着爱照顾。细只的时阵，敢若饲，就饲落。咱拄则有我囡仔伫遮吼，你着讲我饲，就伫遮落啊。愈大只是着爱照顾，毋是敢若饲，伊会家己要食啊，免你甲饲啊，对毋对？第3遍，耶稣佫甲问一摆哦，彼得，你有听我无？即边彼得讲啊，又问，伊应较清楚啊，讲主，你无说毋知，我听你。第3摆，耶稣甲伊讲啊啦，羊饲我的羊，大只嘛得爱去饲啊，大只嘛爱饲，因为大只了吼会安那，乌白食，对毋对？囡仔若较大的时阵吼，你要有食，伊讲，我定咧食，我无爱食，对毋对？啊，你毋知影讲，咱大人要欢喜，互伊身躯健康好，吼。伫生命中间怎样伫照顾羊啊、羊仔囝，大只佮继续佮饲。你我生命有个人会可能亲像彼得安尼，我毋知影什么人。总是现在已经可能无法度即款型啦吼，因为咱台湾无人咧困着基督教嘛吼，啊你嘛无可能通定一十个。不过就是军队耶稣，这是继续一直咧做的物件。
若无安尼，你我袂当得到迄个实在上帝的祝福伫迄个内底。搁来有一项耶稣甲伊讲，可能嘛是咧甲你讲，嘛是咧甲我讲。伊讲人若爱救家己的性命，要失落；若为着我，为着耶稣来救家己失落性命的人，来失落伊的性命，来压死伊个人，伊讲要得到性命。迄个讲的意思就是讲，你压死伊个，你的性命是为着什么来活的？为着什么来活？迄个性命正式来讲，是你的心思意念，是我的心思意念，是你的感情意志。检测有一情感伫咧内底，嘛是我的啊。总是遮个物件伫上帝面前，因为军队耶稣就爱放弃，因为遮个物件常常会互咱感觉讲，我得爱活得足爽快安乐啊。前礼拜我看到一个人画真好的影片，伊讲真好的老爸教育。因老爸有车，足赞的车，因为大老板总是拢喊物囝，讲你都爱行路去学校，去学校拢人顶讲，阮兜有车，阮老爸有战车，总是行路去学校。倒转来时阵，咧行路的时阵因老爸要去的时阵，对伊后壁伫行；倒转来时阵嘛，倒转来对伫行，总是到一站了后老爸上车，叫因囝家己行倒转去，安尼。朋友就甲笑讲：你讲有车也无车啦，逐个嘛毋知影迄因老爸，对毋对你敢袂当路面人若上车，你讲迄阮老爸，袂当安尼。哎呀，交警咱毋知啊，伊足袂欢喜的，伊讲：你是安怎较毋爱互我上车啦都有车都真正咱的啊。老爸甲讲一项，讲你拄着艰难的时阵，都爱去思考。都爱思考，思考出路，毋是思考讲我是安怎安尼讲有一日老爸还没囝做伙咧行的时阵竟然迄条路袂通，老爸无讲你要行即条行就无，老爸讲当你想要行倒一条路，伊踮遐看，安尼行迄条路，老爸对伊行，因为即款的思想。有一日，因全班的学生入去山林佚佗，有3个，包括其中就7个，伫行啊，毋知按对哪去安尼日头就要落去啊。那山顶是讲落山啦落山。3个开始行，老师甲学生是伫车迄个大巴士的所在咧等即3个。迄2个话要行是。即个囡仔忽然间有听记得老爸所讲的，当你毋知影要安怎用的时阵，你安静落来思考一下。竟然即个囡仔是安尼讲，这2个情景，伊思考了，咱行即条路，伊行即条路，带因2个落来伫老师迄台大车，伊的老爸的车已经来伫遐搭，迄老爸甲伊讲：今仔日你毋免去坐大台摆输，你坐咱的车转来。你坐咱的车转来。你遐弟姊妹是对主，那即个囡仔是对因老爸，因老爸甲伊教行，伊就爱继续行，包括伫毋知路的时阵，嘛就爱去敲找出来，伊就得到伊的性命。伊若迄时阵定定学生甲笑，同学甲笑的时阵，伊就生气。是为着家己暂时的快乐啊，暂时请人讲别人的拢有车人去坐，我无啊，我明明都有，佫无通坐，人就讲你就讲白贼的啊，对毋对？总是伊忍受遮个，无爱看遮个物件，然后对因老爸所甲伊教导的，拄啊亲像主耶稣咧教遮学生，学生都爱对伊来行，若无对伊来行，是无可能通得到遮个水的物件。有当时，咱拄则有讲到，彼得是安尼，总是结论来讲，嘛有人毋是安尼。结论来讲，我要讲2个人，
啊，这两个人可能咱有拢捌听见，叫做史怀哲。史怀哲较出名的叫做非洲之父啦，非洲的老爸就对啦吼。这个人吼真趣味，伊讲伊咧读圣经的中间，伊记耶稣讲，咱无应该只有为着家己来活，无只有为着家己来活。安尼意思就是讲，你若家己为着家己举十字架，无替别人举十字架，安尼是无采啦吼，安尼是无采。应该着爱替别人举十字架，举别人的十字架，正做你的十字架来关心照顾。我先下讲安尼，这个人有得到死的福寿。我毋知影咱中间若摕到一个福寿，你敢要搁摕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这人第四个，音乐福寿、神学福寿、铁学福寿、医学福寿，伊本身医生啊。啊，这人因为安尼，伊讲啊，我倒爱行耶稣的祭，我倒爱来非洲啦吼。遐送养的人，遐好嘅人，我毋免去帮衬伊，因为伊家己有法度，我倒爱帮衬送养。送养对非洲上爱送养，所以就去非洲。为着非洲迄个所在去种病院，啊，后来得到诺贝尔奖金，嘛将遐奖金的钱摕去继续伫迄间病院。所有非洲人讲，伊是非洲的老爸。一个人你若做到真好，伊拢会叫你老爸啦，对毋对？吼，迄毋是讲为着你钱啦，吼，就是讲伊感受到你的疼，伊感受到你的关怀，伊感受你所付出的。是我做伫伊生命中间，活到90岁，活到90岁，请咱毋通误解讲。你若为着耶稣基督举十字架，活到90岁，无一定。啊，最近我拄着几个牧者，有诶40几岁，有50几岁。啊，真正我拄则咧讲，我迄个学生昨拄着迄个吼，伊即马我嘛毋知影几岁，不过伊就会记只讲伊种是我诶学生安尼吼。啊，总是要入天国迄个签证哦，毋是你我会当决定诶。吼，我毋知有甲咱讲过无？台北上较出名诶，就是一个人讲要自杀，缀死一个卖肉粽诶。吼，啊，这报纸报我才知影。伊讲伊要自杀，对顶悬跳落来，啊，讲卖烧肉粽，烧都还袂讲了，就烧去啊。吼，啊，都有人看到啊，拄啊伫遐咧卖肉粽，当然是有人伊才会发啦，对毋对？若拢无人伫遐，伊敢会讲烧肉粽哦，无啦，吼。啊，若无人伫遐，搁咧发，安就是真正头壳有问题啊，吼。伊就是看人伫遐咧行咧烧肉粽，烧也袂了就死啊！啊，迄个跳落来无死呢，奇妙咧，无多，无多。啊，若台湾来讲，迄叫做自死的啦吼。啊，我相信上帝有伊的方法，我毋知吼。佫有两个嘛是安尼吼，两个讲啊，迄落男女朋友吼，啊，两边的家庭拢反对啦，吼，啊，因就去女社讲要跳落来。两个拢跳落来就自杀啦，真无彩，跳无死，半身半身不遂，伊跳落来都弄着迄个外口的是啥事，啊弄着迄个条啊。我看伊若知影安尼吼，伊毋敢跳。伊本来跳讲会死啊，这就是耶稣咧讲，因所做的伊毋知啦。你计划讲会安尼，总是实在到尾毋是安尼啦，毋是安尼。史怀哲伊咧为着非洲送养，伊嘛毋知影讲后来人啊叫伊非洲神父哦之父。你若知你会好，做啊足欢喜，啊总是伊毋知伊嘛做啊足欢喜。哦，一个是非洲之父，一个是印度之母。哦，今仔讲查甫拢有啦吼。无我若讲查甫，遐查某讲我一牵开安尼讲安尼。哦，德蕾莎无得到啥物博士。伊做一个修女，印度袂使宣教，伊就用社工的人员进入印度伫遐工作。伊伫生命中间，伊讲我全心一意，就是为着送养人来努力。伊所无管的钱，就是互人带伫伊的病院，免钱来经过因的生命。伊有缘得到诺贝尔奖金，这两个拢得到诺贝尔奖金。
这个人得到诺贝尔奖金，换将遐钱摕倒来印度，佮好胆甲瑞典的迄个要办餐点的诺贝尔奖金，都爱语言嘛吼。伊甲讲，敢会当卖办语言吼？我毋知伊有话讲，无一个人分一个便当互伊就好吼。无吼，伊讲将遐语言的钱哦，互我摕倒来印度。瑞典这主席的人，诺贝尔奖金委员会同意。所以印度人较叫做做印度之母啦，迄毋是无原因的呢。迄就是耶稣咧讲，恁若三听，人要知你是我学生。用印度毋是一个人哦，印度拄则咧讲非洲嘛毋是一个人，是非洲，来尊称即个德蕾莎。我还未看到伊的时阵吼。我想伊一定足大汉的吼，可能你即马看到上知影，因为普通以前看到拢敢半身即个面尔吼。伊得到诺贝尔奖金了，捌来台南的德光中学演讲。我足好奇啊，即个得到诺贝尔奖金的毋知真反型的吼。我嘛去听演讲，出来看，我无偌大汉啊，小可个久久，面个摇摇安尼。总是迄个面摇摇足水啦！你毋通看到老人面摇摇就歹呢，安尼是你的目睭歹。普通你若看到人面摇摇有迄个水的所在，无你有法度通摇安尼无？你无法度。生命中间就是爱去欣赏水，上帝互你的目睭是要欣赏水的所在。德蕾莎就是安尼，到伊死的时阵，印度竟然印度教人用国葬来送即个天主教女道，天主教修女。我毋知影你做基督徒去一个外国的所在，人会用外国的国葬甲你送啊无？所以即两个人是典型的军队，一世人军队耶稣，经由和彼得无相像。我想因两个和彼得拢相像，毋知影讲我最后会安怎？总是当彼得知影讲，我要受定的时阵，伊选择我要倒头定，我袂当和耶稣相像。即两个军队耶稣得到足侪物件，伊讲这物件我就是要帮衬我所关心迄个地区的人。最后我要甲咱挑战哦，恁敢是拢伫大桥教会哦？迄个若足大的桥爱安怎？互足侪人行，毋免条就会当行啦吼。足大的桥就需要足侪条愈大的桥，愈侪条顶悬的人才会当亲像你讲的，愈侪人行，佫袂陷落去安尼。我毋知影咱在座每一个人有欢喜做迄个条无？做迄个条迄个条就是你的十字架。无论是圣歌队，无论奉事，无论是操作后壁遐个人，包括奉献。你毋通讲我无啥钱啦。你有真心奉献有无？迄是你的代志。耶稣讲，2个半厘比好个人较济哦。伊的意思是讲，这个人真心用伊的心奉献。我奉献的出来的物件，是为着大桥教会，要诚做细枝条嘛不要紧。圣经讲。你若3股树夹起来要断，就足困难啊！细股树3股无法度。你若较好，我就大枝条一枝条不要紧。大桥教会需要一条。你若感觉无啥条敢会当去外口招我人来做条，就是做福音的见证，引带人来信耶稣。你慢慢想讲信耶稣了，你就叫讲。我叫你来就是要奉献这间教会，毋通安尼想。伊要欢喜奉献，迄伊的代志。你互伊来捌因真理，来捌上帝道理，来捌好消息。福音就是好消息。伊要安怎做，迄伊的代志。伊可能有钱，总是伊欢喜来奉事。伊嘛搁去带别人，迄嘛是一种方法。毋通想讲来做大条，就是一定钱尔定，毋是奉事时间摕出来。你去访问遮兄弟姊妹，袂当来的人，你去遐访问，迄嘛是一种方式，迄嘛是条一种。亲像我拄则讲
史怀哲一个做非洲的老爸，德蕾莎一个做印度的老母，是因为因付出，因军队耶稣举家己的手价去做水的事。愿上帝互咱有机会来伫大桥教会，毋通会真做大条小条拢袂要紧，上帝知，上帝要甲你同在，要互你真做我的见证。咱三个来祈祷。万军的耶和华，阮深深感谢你，你呼召阮来做你所交代的工。无论做甚物，阮知你有你的旨意。阮只有恳求你，互阮有智慧，通看出你的旨意。阮就落实照你的旨意来行。伫阮的生命中间，看见你的阳光照伫阮头前的路径，阮就安然自在来见你的面。愿恳求你继续引带保守阮每一个人的脚步，以及阮家庭内底大细，有你的保守，有你的祝福同在。靠主耶稣基督圣名祈祷，阿门。感谢苏牧师的分享。即马咱来用回应诗，信诗583首，愿主存你圣手，请起立。咱准备先来奉献。
请起立。奉献的宣告。我相信万物拢是上帝所创造，伊拥有收赐甲收回的主权。伫即时，我愿意对你所得到的恩典，用感恩甲敬虔的心奉献伫你的面前。求主通过我逐摆甘心乐意的奉献，操练我的委身，分配我的性命。我相信奉献是财政丰收的种子，我相信奉献是实际基督的性命，我确信奉献是性命的主权的交托。求主按照你的信息甲怜悯赐予我，保守你的教会，坚固你的百姓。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请坐。即时是咱的公道的时间，请咱掀开周报来为着内底的公道事项，做伙开声来祈祷。
慈悲疼痛的天父上帝，阮为着阮的教会，阮的祈祷，主啊，求你教示阮，求你引带阮，求你，互阮会当有好的心思、好的意念，来为着咱的教会，为着你的圣会来跑走。主啊，求你引带，求你带领，互阮会当伫这个社会做好的模样，互阮会当传达你的福音，互阮会当成做世界的光。主，阮为着这个代志，阮献上阮的祈祷，求你赐福。阮的恳求是奉主耶稣的圣主名来求，阿门。即摆我来报告，咱下周的圣工服侍人员，请咱家己来注意，奉献的部分嘛，请咱家己来看。咱来看本会的消息通知。咱本周日真感谢苏牧师来本会分享上帝的话语。今仔日吴牧师伫咧10日烧教会募款，请关心代祷。另外，今仔日无小组，请兄弟协助甲咱的圣诞的所有布置来拆落来。第二点，咱后个主日要举行今年度第一摆的圣礼典，请兄弟有必心来参加。另外，伫个2月3号礼拜六的暗时，要召开今年度第一摆的小会，咱拜六的华语礼拜暂停。伫个2月10号拜六咧举行咱的新春庆谢礼拜。伫个2月11号的拜日主日礼拜要暂停，请兄弟注意。第4点，咱要伫个2月25号召开咱的会员合会，请同工甲所合会注册的相关资料，伫个2月8号进前交互阮的干事。另外，我要补选一个职事，请关心代祷。咱即马来读本周的经句，用台语甲华语拢读一摆。佮讲，阿爸、爸啊，你万事拢会，愿你互即个杯离开我，总是毋是照我所爱，是照你所爱。他说：“阿爸，父啊，在你凡事多能，求你将这杯撤去。然而不要从我的意思，只要从你的意思。”马可福音14章36节。那请牧长来补充报告。佮多谢这个苏牧师吼，伊的分享甲勉励。这个苏牧师他拄仔伫讲道中吼，伊有提出一项代志吼，伊讲钱足歹趁的，讲钱足歹趁的。但是我的看法是跟伊无共款哦，我是感觉钱是全世界上界好趁的物件咧，可能无啥人要笑安尼，可能无人认同我的看法啦。我即摆毋是咧讲政治啊，我即摆是咧讲事实啊吼。咱这个柯文哲吼，伊是第3名吼。对竞选开始到结束，拢总差不多无用半年的时间吼。伊的补助款吼，就1亿1千万啊，安尼有好趁无？这是伊个人的吼。咱来算讲吼，咱莫讲算讲1亿1千万啊，你讲迄南山的1000万啊吼。咱一个人，好，咱一月日，咱一月日准互你开10万，一档拄啊120万，4档吼拄啊480万哦。所以用迄个南山的1000万吼，4档开袂了呢。安尼看钱看有好趁无？啊，我
我伫教会哦，总袂看毋爱讲政治，我是直接讲事实啦吼。啊，毋通讲我咧讲啥物好，无中咧讲政治啊，逐个咧门开咧就要走安尼哦。因为哦，教会哦，即摆教会总毋免来讲政治，我是咧讲一寡趣味代志吼。啊，我咧想吼，我想讲我4当啊，我来选总统哩。我若对竞选开始到无用，到结束，我半张我会当趁100万咯。但是我想来讲吼，我毋是讲我这钱趁袂着，我会保证金我来去用没收安尼。所以吼，也是莫选啊较好安尼哦。啊，讲笑啦吼。所以吼，无影讲钱是歹趁啦，是我感觉足好趁安尼啊。咱这个圣诞节哦，已经经过差不多一段时间啊吼，咱有一寡布置哦需要拆除吼，所以吼咱小组吼这个礼拜了哦，咱就甲这个布置吼先甲布置啦，甲这吼先甲，这是安那是吴牧师的命令哦，所以哦，牧师嘛，所以牧师嘛，你茫甲恁囝做对安尼哦，哎呀，迄个你若要念，你念恁囝好啊。哦，我报上报告到这。即马咱来用信息402首，恳求你主你引带我脚步，因是煞咱请所牧师来就道，请起立。上帝，阮感谢你，因为你固守阮的活命，互阮的活命会当好胆勇敢来举家己的十字架，佮跟对主耶稣基督。主，我毋知迄个结果是啥物，总是阮确信，亲像主耶稣所讲，即个杯真无好，我无爱啉，总是照爸上帝你的旨意，因为迄个结果，上帝你知，阮毋知，只有恳求你祝福阮在座每一个人。会当成做大桥教会的调节夫妻牧师来起做大桥教会，搁较侪人搁较得到福音拯救的路用。亲爱主耶稣，恳求你搁一遍医治阮内心的痛苦、艰难，也是欢喜。阮的身躯调整的所在，你家己甲阮调整。虽然着通过医生帮助阮，总是要求安尼，阮恳求你有缘。亲像早前你医治人一样，来固守医治阮。亲爱圣神，你是智慧的源头，愿你将你的智慧赏赐对牧师中集到每一个会友，拢有你的智慧来起造大桥教会，成做一个社区见证的教会。愿一切应光归伫你，愿三位一体上帝将伊真实的平安、喜乐以及健康赏赐恁的家庭，你本身。到所有你的亲人朋友中间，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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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请坐。